我就特想知道你们俩为什么还好了，而且我这么听起来是你从天津追到石家庄，追着要跟人家好的。那会儿是我去实习，就是巧合，而且是他一直在求复合。为什么我坚持到现在？那咱们就说吧，等你这个实习之后到现在，你们俩的这个关系里又出现什么问题了呢？我们两个人吵架特别频繁，我就跟他认错，但是他从来不接受我的认错，我越认错，他就会跟我说，你那些对不起啊，我错了呀。在他那里都是敷衍啊。这个事儿昨天就发生了，他想发朋友圈，他的视频里拍到了我，把我拍得倍儿丑。我说你别发，太丑了。我说你别发，别发，别发。再三说了三次，不管是请求也好，说话也好，他直接把我的诉求给忽略掉，然后他就执意的把朋友圈发出去。那个我是发了一个视频，里边就录到他一点点，而且就一个侧后身，你说怎么？那女孩子还没很正常的吗？我又没有拍到你的正脸，然后他就发了，发了我肯定生气。我生气的不是你发朋友圈的本身，你为什么我跟你说那么多遍，你就当做没听到？我是软的也不行，硬的也不行，怎么着都不行，咋解决呀？我发过去之后，他就生气了。他生气了之后，我立马就删了。是这样吗？我当时跟你说了好多遍，我生气的，气的，对，气了半小时你才删的吧？没有那么久，你刚生气的时候我就已经删了，而且我一直在跟你认错。你们就为这小事儿就来我们这儿了？那些事儿就可能是两个人三观不同。接下来你再说说你们家怎么对待我的。就是我一开始是想开店嘛，但是我后来就觉得麻烦，还是想去打工。他就一直支持我，鼓励我，让我开这个店，然后我就跟家里人要了钱，把这个店开了。开了之后，他去帮我置办店里需要的东西，帮我在外边发宣传单。然后店开起来之后，他就提出把我们店的收款码贴给他。后来我爸去店里知道这件事，我爸妈就跟他吵了一架，就觉得他这样是为了钱。但是我知道他不是这样的，但是他还是跟我爸妈起争执。他爸爸妈妈觉得我上过大学，他没上过大学，就觉得我俩可能走不到最后。但是事实是我们已经走了很长时间，虽然说分合，但的确是在一起了。你不能否认，在你放弃了你工作之后，我是不是把我的工作的钱大部分都用在了我们吃喝上面，连过个情人节都是我拿着请我们一起去吃饭，去干嘛干嘛。这是你们俩之间的事儿啊。是啊，但是我是投资人，我投资了一家理发店，这是来给我理发店打工的，钱是我投的，钱该我收啊，你该拿工资拿工资，凭什么你把这个收走了呢？他的妈妈，就是如果你要是跟我讲道理，我还能接受。当天是你先不跟我讲道理的，那天晚上我投了钱给我儿子做理发店，怎么收款码收到你那儿了呢？孩子，那我怎么办呢？您说我应该怎么办？他是他的理发店，你干你的工作呀。那我给他付出的钱就是我随便了，我活该。他开店，他爸爸除了出了一部分钱，也不是说多大的数目。在此之前，我在我们俩之间感情付出钱远远超过这个的，只不过我从来没拿这个算过。那你跟他清算呀，你别跟我清算呀。假如我是他父亲的话，我没得罪你啊，孩子，我没有去找他爸爸。但是我给他投的钱，我是投资人，我来收我的钱，我收不着钱呀。从来没说过不给他爸爸钱。现在收款码不是在你这儿呢吗？主持人，您听我说，他爹不就这么认为了吗？那你跟他爹干什么账呢？我没有跟他爸爸说话，没有跟他爹主要联系啊。我们两个之间就是他要开店，我陪着他一起努力，是吧？买东西去。我现在要很清楚的知道，这个创业是你要创的还是你要创的？你自己问他。起初是我要创的，后来呢？后来我是打算放弃，但是他讲的一些东西其实是在理的。就是他鼓励我，所以是你不想创业，他鼓励你创业吗？我这么理解可以吗？起初是我想创业的。你觉得你说这话，你当初你说我不想工作了，然后你请了十天的假，然后你说怎么着，我因为你不想工作要创业，我还跟你吵了一架，我说你想想，然后结果你自己坚定了，然后你好几个月没有上班，我们吃吃喝喝的，然后到了该准备你找店找到那个程度了，你忽然说哎呀要不我不开了。你觉得你这样子负责任吗？都到那个程度了。好，现在这个店开起来了，您觉得我不讲道理？那你说，我觉得你讲道理，姑娘，你都是对的，我没有觉得你不讲道理，好吧？